这怎么还有灰呢？去拿我的16 Pro Max 啊！今天这雨也太大了，我们待会儿看一下国金有多少人啊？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裤子。今天现场的人真的不算多啊，都不用怎么排队。终于等来了我的16 Pro Max， 我是加了500块从别人那儿买的，你们觉得值吗？麻利的付完款之后，就准备回家给大家开箱了。这怎么还有灰呢？屏幕上有个小印子没拍出来，这品控有点差呀，都有痕迹了。开始前我真的要吐槽一下，发售当晚我是8点04下的单，结果送达时间要到10月9号。看来今天这个白色真的是一机难求。难道大家现在的审美都这么务实了？这张图是黄牛群里流出的，白色的最值钱，沙漠色反而最不值钱。你们都几号能拿到啊？评论区一起聊聊。这次的尺寸更大了，16 Pro Max 来到了6.9英寸，那拿我的15 Pro Max 给大家对比一下。说实话，感觉上并不是很明显，重量比前代多了6克，你套个手机壳，其实基本上都差不多重。这次的边框变得更窄了，和15 Pro 对比还是很明显的。观感上确实要更好，感觉屏幕大了不少。相机按钮我们也来试一下，按一下进入到相机，再摁一下可以拍照，长按录制视频，反应速度还是很快的。只不过就是竖屏使用，我感觉还是不如横屏要来的顺手。现在大家都拍竖屏了，不知道这个按钮能够派上多大的用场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说苹果是为了 AI 的入口在做准备。后面开放接口，接入第3方的 App 之后呢，肯定还会有更多好玩的用法。那16 Pro 的麦克风据说有很大的提升，我们直接拿专业的麦克风来做个对比，分别用罗德的无线麦和 iPhone 内置的麦克风录一段相同的音频，大家感受一下，觉得哪个好呢？ Hello everyone, in a few moments you will hear a test recording. Test recording made by a chap by the name of Alan Shaw of Harbuth Loudspeakers. Hello everyone, in a few moments you will hear a test recording. Test recording made by a chap by the name of Alan Shaw of Harbuth Loudspeakers. 觉得罗德好的扣1 ，iPhone 好的扣2。这次的相机呢也得到了升级，蝙蝠原因这里不细讲了。去年我做了一期15 Pro 相机设置的教程，反响不错，感兴趣的可以去看看。那今年呢，我也考虑单独为16 Pro 做一期相机体验的视频，记得一定要先点个关注。那祝愿大家早日拿到自己想要的 iPhone。后面还有更多新机的内容，我是戴伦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